大家好，欢迎来到新天然药房，来自天然，真实有效。今天我们要聊聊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女性更年期骨质疏松症。你可能已经听说过这个名词，但它到底是什么？为什么更年期会让我们的骨头变得更脆弱？我们又该如何通过饮食、补充营养素和运动来预防和改善这种情况？今天我们就来深入探讨这些问题。先来看看什么是女性更年期骨质疏松症。首先，什么是骨质疏松症呢？简单来说，骨质疏松症是一种让我们的骨头变得更加脆弱和容易断裂的疾病。随着年龄的增长，尤其是在女性进入更年期之后，由于体内激素水平的变化，骨头就像海绵一样变得多孔，容易断裂。特别是髋部、脊椎和手腕这些地方最容易受伤。骨质疏松症常被称为沉默的疾病，因为它在早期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等到发生骨折时，问题就已经很严重了。比如髋部骨折，它不仅需要手术治疗，还可能导致长期的行动不便，甚至是残疾。脊椎骨折则会导致驼背和长期的疼痛，而手腕骨折则会让我们日常的活动变得困难。更年期和骨质疏松它们之间有什么关系？接下来我们来聊聊更年期和骨质疏松之间的关系。更年期是指女性卵巢功能逐渐衰退，月经停止的时期通常发生在45至55岁之间。这时候体内的雌激素水平会大幅下降。雌激素可是保护骨骼的重要激素，它能帮助保持骨密度。当雌激素减少时，骨质流失的速度会加快，这就是为什么许多女性在更年期后容易患上骨质疏松症的原因。研究表明，女性在更年期后的头几年，骨密度会迅速下降，特别是在没有采取预防措施的情况下，这种骨质流失会大大增加骨折的风险，尤其是在髋部和脊柱部位。雌激素和骨质疏松科学研究怎么说？说到雌激素，它在女性骨骼健康中扮演了至关重要的角色。雌激素不仅有助于保持骨骼的强度和密度，还通过调节骨骼中钙的吸收和利用，防止骨质流失。当女性进入更年期，雌激素水平下降，骨骼就开始变得脆弱，这就是为什么骨质疏松症的风险会增加。雌激素替代疗法是一种常用来缓解更年期症状和预防骨质疏松的方法。雌激素替代疗法通过补充体内的雌激素水平，帮助减缓骨质流失。但是，这种疗法并不是对每个人都适合的。研究表明，雌激素替代疗法可能会增加某些类型癌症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因此，使用雌激素替代疗法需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要权衡好它的益处和风险。营养素与骨质疏松，我们该如何吃？接着，我们来看看营养素对骨质疏松的影响。首先，钙是维持骨骼健康的基本元素。研究表明，钙摄入不足会导致骨密度下降，增加骨质疏松和骨折的风险。建议女性在更年期期间每天摄入大约1200毫克的钙，这可以通过乳制品、豆类、绿叶蔬菜和强化食品等来获得。维生素 D 也是非常重要的，它帮助身体吸收钙，并促进骨骼的生长和修复。如果缺乏维生素 D， 钙的吸收就会受到影响，从而加速骨质流失。尤其是在日照不足的地区，维生素 D 不足在更年期女性中非常普遍，因此建议每天摄入600到800国际单位的维生素 D， 或者通过适当的日光照射来补充。此外，还有一个常常被忽略的营养素维生素 C。维生素 C 是人体必需的抗氧化剂，主要通过饮食摄入，比如水果和蔬菜。研究表明，维生素 C 在骨骼健康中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它不仅参与了骨骼中胶原蛋白的合成，还通过其抗氧化作用保护骨细胞免受损伤。最新的研究发现，维生素 C 的充足摄入可以帮助维持骨密度，减少骨质疏松和骨折的风险。所以在更年期期间，确保饮食中含有足够的维生素 C。
对预防骨质疏松也是非常重要的。当然，除了这些，还有其他一些关键的营养素，比如维生素 K， 它有助于调节钙的利用和骨骼的矿化，可以通过绿叶蔬菜和发酵食品获得。镁也参与了骨骼的形成，缺乏镁可能导致骨质疏松。磷则与钙一起作用于骨骼健康，但要注意磷和钙的平衡，因为过量摄入磷可能导致骨质流失。如何通过饮食改善骨质疏松？说了这么多营养素，大家可能会问，那具体该怎么吃呢？为了预防和改善骨质疏松，饮食中应包含足够的钙、维生素 D、维生素 C、蛋白质和其他重要的微量元素。比如增加钙的摄入，每天可以食用富含钙的食物，如牛奶、奶酪、酸奶、豆腐和杏仁。富含维生素 D 的食物可以选择鲑鱼、金枪鱼、蛋黄等富含维生素 D 的食物，并适量晒太阳以增加体内维生素 D 的合成。摄取充足的维生素 C， 多吃水果和蔬菜，比如橙子、草莓、菠菜和西兰花，确保维生素 C 的充足供应，这有助于维护骨骼健康。摄取充足的蛋白质，蛋白质对骨骼的修复和生长非常重要，可以从瘦肉、鱼类、豆类和鸡蛋中获得。不过，我们也要避免一些影响钙吸收的食物，比如高盐食品。过多的盐会增加尿钙排泄，导致钙流失。过量的咖啡因也会减少钙的吸收，因此最好限制咖啡、茶和碳酸饮料的摄入。酒精也是如此，大量饮酒会妨碍骨质的形成，增加骨质疏松的风险。如何通过补充营养素改善骨质疏松？除了饮食，如果我们觉得自己通过饮食摄取的营养还不够，也可以考虑使用一些补充剂。对于饮食中无法摄取足够钙的女性，可以考虑使用钙补充剂。常见的钙补充剂类型包括碳酸钙和柠檬酸钙，前者需要与食物一起服用，而后者则可以空腹服用。补充剂的剂量和使用应根据个人需要，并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维生素 D 补充剂也是一种重要的补充方法，特别是在冬季或日照不足的情况下。维生素 D 补充剂通常有 D2 和 D3 两种形式，其中维生素 D3 更为有效。在医生的指导下，选择适合自己的维生素 D 补充剂和剂量是很重要的。另外，维生素 C 补充剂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虽然大多数人可以通过饮食获得足够的维生素 C， 但对于饮食不均衡或有特殊需求的女性，维生素 C 补充剂可以帮助增强胶原蛋白的形成，进而促进骨骼的健康。记得要根据医生的建议，适量补充维生素 C。还有镁补充剂，它有助于钙的吸收和骨骼的矿化，适用于镁摄入不足的人群。维生素 K 补充剂则适合饮食中缺乏绿叶蔬菜的人，它可以帮助改善骨骼健康。如果你的饮食不够均衡，多种维生素补充剂也可以帮助提供全面的营养支持。如何通过运动改善骨质疏松？除了饮食和补充营养素，运动也是改善骨质疏松的关键。负重运动对骨骼健康极为重要，因为它可以刺激骨骼形成并增加骨密度。常见的负重运动包括步行、慢跑、跳舞、爬楼梯等。这些运动通过施加压力和负荷，促进骨骼的生长和加强。抗阻训练、力量训练也是另一种有效的运动方式。通过使用哑铃、阻力带或自身体重进行的抗阻训练，可以增强肌肉力量，保护骨骼免受伤害，减少骨折风险。建议每周进行2到3次抗阻训练，并逐渐增加强度。平衡训练如瑜伽、太极有助于提高身体的稳定性，减少跌倒的风险。灵活性训练如拉伸、普拉提则有助于维持和提高关节的灵活性，预防运动伤害。为了获得最佳效果，建议结合多种运动形式，比如负重运动、抗阻训练和平衡训练。每周至少进行150分钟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同时加入力量训练和灵活性练习，以全面增强骨骼健康。最后，综合管理策略。
大家要记得定期进行骨密度检查，这对监测骨质疏松非常重要，特别是对更年期或骨质疏松高风险的女性来说，早期发现骨密度下降，可以及时采取预防措施，减少骨折风险。另外，治疗方案应该个性化，每个人的骨质疏松情况不同，因此治疗方案应根据个人的健康状况、骨密度检查结果和家族史来制定。医生可能会建议不同的饮食、运动和药物方案。还有一点要提醒的是，保持良好的心理健康和社交支持也很重要。更年期女性可能会面临情绪波动、焦虑和抑郁等问题。通过与家人朋友交流、参加支持小组或寻求专业帮助，可以更好地应对这些挑战。总的来说，女性更年期骨质疏松症是一个需要关注的健康问题，但通过科学的预防和管理措施，我们完全可以减缓骨质流失，降低骨折风险。无论是通过饮食、营养素补充还是运动，每个人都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方法来维护骨骼健康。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够为你提供实用的信息和建议，帮助你在更年期和之后的岁月里保持强健的骨骼和良好的生活质量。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新天然药房，分享天然，分享健康。我们下次再见。